有趣没有趣吧？大黄狗领着小花狐狸，走了走了，看看好玩不？大哥，我这都准备好了，咱一会儿去起鱼去了。把那鱼起出来吧。啊，别带它啊！带着吧。哎呀呀，别带它。来福，你说你想不想带？来福，来福想带。来福肯定是希望你领着它，把小胡椒搁家。搁家啊。现在是能看出来，这小胡椒啊，最乐意跟来福互动的一个小崽。比那个辣椒，就是。你瞅，他给叼出来了。哎呀！来福，你想领着它，那就带着它。来福，走。起鱼你别带它了，宏伟，给它放家，听话，别带它了，让它搁家吧。去吧，你看它想跟着咱们，瞅着没？然后他看，哎，你看他看来福跟着咱走了。来福也想带它，看着没？咱们要去起鱼去，这小家伙你说说，就跟着来福屁股后跑啊，形影不离的。这个是小胡椒，看看那来福就像个家长似的，领着他。走吧，领着他吧。你看，领着他吧。我估计他回来呀，得造的跟泥鳅似的。那容易，正好今天还下有点雨。一条大黄狗和一只小狐狸，看看俺们有没有意思。小狐狸就跟着来福屁股后跑，俺们去起鱼去，直接采点山菜。他还挺跟脚哈，跟上了。你看，看他那么小，弱不禁风的，到了山顶上也是一个小猛兽。那你看，有趣没有趣吧？大黄狗领着小花狐狸和小咪咪，我们去起鱼去，不知道今儿个能不能有收获。走喽，起鱼去喽！走了走了，看看好玩不？看这小家伙，这潮头比他高好多啊！在我们山上随处一拍都是美景，再不采今天可就过季了。那可不，吃不了2天了。等我会儿，大哥。来，快点！哎，大哥，你快来！啊！你快过来！咋的了？你快来呀！咋的了？你快看这是啥？妈，你吓我一跳！我寻思你让蛇咬了呢。没有没有，你呀！这是啥蛋呢？不知道啊！我刚才过来的时候就有2个大鸟，大鸟往哪头飞了？往那头飞了。野鸡吧？不像是野鸡，瞅着比野鸡好看。这多些个？1对、2对、3对、4对、5对，哎呀妈，12个蛋！啊！这是啥玩意儿的蛋呢？谁到了呀？瞅到顶上还都是带花点的哈。那哎，咱拿家去吧。别往家拿了，这对咱来说就是几颗蛋而已，但是对于这鸟来说，这都是它们生命的全部了。那就不拿了。咱别整鱼了，我这裤子、衣服啥都湿了。你呢？关哪这还穿个靴子，我这鞋里头全是水了。那走吧，咱回家吧。改我寻天思整点鱼喂喂那些小崽子们。改天再去吧，它都湿了，这越下越大了。那这蛋多招人血哈！这是在我印象里头第2次碰着这样的蛋了。好几年前我碰着过一窝。不知道这是啥鸟下的。确实是不知道。走吧，咱回家吧。走吧，找个地方先避避雨。走，咪咪。走了。你看这小咪咪，它就跳着走，怕给身上整湿了，看着没？它可真尖哈。找一个大树底下避避雨吧。咱走吧，那棵树大。今儿个这鱼啊，也是整不成了。先躲会儿雨吧。小兴安岭的下雨天就是这个样子。看这松塔哈。那儿也有松果啊。有啊。那都是让那个，大鼠给吃。那都是让小松鼠给吃过的了。早上听你的好了，没寻思能浇成这样，小猫也湿了，这家小毛。你给它放下吧。你看，他们也知道搁这嘎达避雨，是不是？知道这嘎雨小。看这雨下的。
这就是小兴安岭的下雨天。我们本来是想要去接鱼去，下里头的那个虚笼下好几天了。来福，往跟前来，那头有雨，来上这儿来避雨来。这种就是松鼠塔被松鼠吃掉的，掉下来了。这种植物叫番茄子。你看，随手就有后腿，看。这是后腿。长这么大了，我们也给它称之为放风了，就意思说长得有点太大了，有点老了。就这个再大一大就变成这样了，放风了，我们就走吧，宏伟回家吧。今儿个太可惜了，翻过这个山就到我们下网那个地方了，往里头下的虚了。其实今儿个去把这个鱼起了呢，结果半路上下雨了，不得不回家了。走了，宏伟。我寻思啥呢？我寻思把这俩后腿踩了，这俩可厉害了，你看看呢。别踩了，别踩了，走吧，回家吧。走吧。哎，回家了。来，今儿个这小狐狸鱼是吃不上了。来。哎，后面你看，野鸡。哎，真的，这两可大呀。